大家平安。真欢喜，咱过一摆三十主日，甲你听的人讲，真欢喜，甲你三个做伙敬拜。咱做伙暗号来祈祷。愿伫天顶的主耶和华上帝，主你是守护生命活命的主，主你听阮的生命，通活出丰盛，来得到诚做一个义人。 来欢喜，主啊，你爱阮诚做即款的人，是你主你所互阮的信心内面，生命无伫倒退，也无伫沉沦，反倒转，因为主耶稣基督救阮来得到灵头生。主啊，阮满心感谢你，这是你的教诲，阮伫在座所有兄弟姊妹，无论信甲毋信的，愿上帝你亲自帮助阮，互阮清楚伫上帝你的灵头前。 清楚知，阮是要来认捌主你的真理甲话命。愿你搁一摆通过你圣经的话来认捌主你所要赏赐恩惠的福音。今仔日对阮讲话，愿上帝你甲阮三甲比例，安尼恳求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真感谢主，伫咱今仔日妇女事工的纪念主日，咱搁一摆通过伫遮的每一个姊妹。 女性在兄弟会当来甲咱服侍，所以伫妇女纪念主日，伫这中间，咱是伫诗会到伫无论招待也好、见证也好、书献也好，拢是会当通过遮的妇女、遮的女性，每一个姊妹共同来通过因的信仰的服侍的中间，看见因的生命所表露出来信仰的角色，所以。 我师父非常的感谢上帝，看见咱北门教会的遮个中职当中，兄弟姊妹中间，对伫这两性之间的彼此的关系非常的和谐，所以这是值得人欢喜的事。所以我师父嘛特别今仔日要用一个主题来同咱分享，咱要做伙来思考，遮个女性甲妇女伫因的信仰上，伊安怎样学习亲像耶稣迄个温柔佮勇敢的心智。 安怎样伫个生命中间发现出迄款生命的真情甲愿望？愿望今仔日咱拢会当得到。对即位女神的阿娜，会当真实来认得，到底伫咱的生命中间要安怎样来做伙学习？伫今仔咱所看圣经路加当中，咱看见伊对妇女的记录也非常的多，也会当讲去伫福音书内面记录介侪有关妇女的经赞。 而且圣经内面，路加福音书记载的妇女有一个特别的重点，就是伫耶稣的团队的事工的顶面，除了遮门徒以外，遮女性因所扮演的角色，带互读者、耶稣甲遮门徒真好团队的工作。所以今仔日的圣经节，第一个看见耶稣伊来到伫世间上，安怎样见证这个事业？ 伊安怎样伫即项代志来做见证？所以上帝伫即项代志嘛显明，伊无论是对查某人，也是对查某人，无论对男性也女性，伊拢相款，因拢得到上帝的恩典。所以有机会你看见今仔日圣经在的头前面是讲起一个男性叫做什么人？西面。有机会你甲看西面的记载，伊安怎样记载？甲即个女性。 阿那神秘伊安怎的角色，伊的态度生命无相款，这是值得咱今仔日来做伙思考。今仔咱所看的圣经在内面，无论这是西面甲阿那，一个查某人甲一个查某人，因代表的是圣经咧讲的全世界的人咧看待的代志。所以，兄弟姊妹，伫遮上帝伊要搁一摆互咱看见。 一个伫犹太社会非常加阶层的群体女性，因安怎样伫年纪中大的中间，甚至佫诚做一个寡妇的阿娜，伊安怎样诚做一个第一位看见耶稣，甚至看见耶稣了后，会当去见证耶稣是救主的见证。因为兄弟姊妹，即种挑战非常大。咱今仔日拢知影耶稣，咱拢知影经过什么款，行过什么款的事情。 咱嘛知影耶稣伊安怎样费力去医治人，但是对阿嬷来讲，伊甚至对耶稣未来所要做的工作，伊拢也无法度认得，甚至伊嘛也毋捌看。
弟兄姊妹，这位先知阿那，伊有一个真要紧的，就是伊伫查甫人这个人性，这个人性死免，伊看见了救主了后，伊安怎？死免伊是讲我甘心啊啦，我等啦，我已经等啦，我看到迄个阮所咧看期待迄个比赛啊，救主耶稣我看到，所以我嘛差不多会当来走，会当来主呀。但是阿那无共，阿那伊反倒伫迄中间，伊要将即款的好消息去甲人讲，所以咱会当看见这两款人，甚至两款性别无相款的人，安怎样面对这个救赎的问题所表露出来的行为是无相款。所以弟兄姊妹，我感觉上帝所赏赐圣神的恩赐，在伊男性甲女性来看，伊是无差别。但是每一个赏赐的内面，有伊无相款的感动甲经验。所以咱看见这个死面当伊领受着圣神的同在了后会启示的中间，伊明确知影讲我伫死以前，我已经爱看着耶稣的出世，这个弥赛亚的出世，弥赛亚就是啥？救世主。对犹太人来讲，伊每一个人拢在期待，到底这个弥赛亚救主，什么时阵会出世？什么时阵会当互我看见？这个死面伊看见了，伊安怎？我死前我一定要死前会当看见等。但是阿那无想，阿那伊清楚知影，我看见即款的感动，上帝互我去拜当直接等待看到即个耶稣的出世，我的心毋哪等，像是安怎？去欢喜将即款的赏赐的恩典，要去甲人分享。弟兄姊妹，咱看见上帝奇妙的大款面甲能力，是伫每一个人感动的内底。即个女先知阿那，伊84岁。的老妇人啊，今日咱的教会，咱毋通否认上帝应允领受圣神而配咱的女性内面，事实上因带来传福音真大的能力甲困难，这是无属于今日的圣经在内面所看的。所以，我需要请咱甲你边的人讲，甲你边的人讲，你是一个传福音的好工人。传福音无啥物进步，但是我感觉迄个感动的力非常要紧。特别咱今仔日希望会当通过这段圣经节，包括女先知阿那会当知影伊的生命特质，咱要安怎样来明白？其实我感觉女性伫传福音的里面真大的必然。我无属伫新学院的时阵有一个同学，这个同学伊是原底是一个牧师人。伊原底是伫高雄一间教会的牧师人，后来伊受感动，然后去读新学院，真做我的同学。后来伊伫出来牧会过程中间，伊感觉上帝互伊的呼召是在伫遮尔的，所以伊就安怎毅然决然放弃真侪，无论伫家庭的生活，然后安怎去到地中国来做宣教。但是伫宣教的中间，上帝嘛甲伊带领通过伊布道传道的中间。也带真侪人信主，但总是伫这过程中间，伊付出真侪心力，到最后伊丧失了伊的生命。弟兄姊妹，我毋是要讲传福音的人会比较生命丧失，要紧的是伊的心安怎样决志伫上帝面头前，付出遐尔侪心力来做这款的代志。弟兄姊妹，今日所看这个女先知阿那，伊有一个真要紧。规个生命特质，我需要甲咱来分享。伊安怎样来面对？伊安怎样来明白？第一项，就是伊是一个伫苦难中会当建立并喜乐的心的人。所以伊清楚知影，头拄牧师讲，伊一个84岁守寡，伊安怎样伫这中间咧期待的代志发生了后，伊阁愿意将伊家己本身安怎付出行动来去传扬福音。所以，弟兄姊妹，这个少年的阿那，伊伫经历过原底伊的生活是有瓦克，但是后来伊的丈夫死世了后，伊就安怎守寡。所以咱知影，伫伊的生活的中间，哪干那即款生活的改变尔，甚至伫伊所处的生活环境是一个人性的社会。如果伫厝内咱知影大男人主义是啥？大男人主义就是讲一个女性伫厝内啥物代志拢听咱即个丈夫的，所以甚至有当时听咱丈夫无唔答应，
安怎？任何什么决定、什么代志，完全女性无法度通了达的事。当即个阿娜伊伫成长伫即款的社会中间，请问伊的经济困境，而且是拄着较大的困境，无中母伊要安怎来处理？所以我感觉阿娜伊真无简单，我感觉伊甚至会当怨叹讲啊，我竟然即马若无翁仔吼，啊无我搁来找一个啊，敢毋是？但是伊为虾米伫这中间，伊超找一个主上帝？伊为虾米要持守伫伊信仰的中间，对上帝迄款的仰慕甲渴望？我感觉伊对上帝才得到一个安慰的心。所以刘兄弟姊妹，我感觉阿娜伫个生命中体会到，主上帝是一个安慰的上帝。主上帝是一个会当帮助伊、会当保护伊的上帝，所以刘兄弟姊妹，一个会晓伫苦难的中间建立一个喜乐的心的人，伊一定清楚知影，一个上帝安怎样伫伊的生命中间成做伊的安慰。所以你敢相信上帝成做你的安慰？有无？有啊！我感觉咱爱去体验，今日牧师要同咱来分享。阿娜伊安怎样去体验到上帝安怎成做伊的帮助甲保护？我感觉上帝是一个保护咱的上帝，咱做伙来读好无？你是我藏身的地方，又是我的盾牌。上帝是咱美的所在，是咱通去休息的所在，甚至上帝是咱生命中的顶牌。你兄弟姊妹，咱爱清楚知吼。当咱有当时拄着生活中间有侪攻击，有真侪安怎？有真侪言语的攻击也好，有真侪啥人的攻击也好。有当时你伫危险的时阵，你拢需要上帝来帮助你。所以上帝是咱真好的保护，敢毋是？第二，上帝是安怎？是咱伫需要的中间，成做咱的啥物？必然所以外，伊甲你三角地地。所以咱做伙讲，上帝甲我三角地地。上帝甲我三角地地，伫诗篇46篇第116篇讲，上帝是咱的避难所，是咱的啥溃难，甚至是我伫患难中随时的啥帮助啊。所以弟兄姊妹，你爱对家己的心讲，即句话的意思，上帝甲你三角地地，你毋是你看会到迄个上帝，是你的心，你爱清楚知影上帝甲你三角地地，上帝一直拢咧陪伴你。就算你亲人的死讯，无论是你惊赢的时阵、无伴的时阵、伫黑暗的内底的时阵，你拢清楚知上帝拢甲你三角地地。第三，上帝是啥？伊总是无安怎，无气杀你。所以上帝并无气杀你。有的人捌伫忧愁的中间讲啊，无效啊啦，我祈祷啊无效，迄上帝拢无甲我应允，上帝敢若甲我气杀啦，上帝无伫我身躯边。开始真侪话拢出来，圣经安怎讲？顶一次牧师甲咱分享，上帝甲摩西、甲约书亚讲啥？我怎样甲摩西三角地地，嘛照常要甲你三角地地，而且我无甲你气杀，我嘛安怎无放落你。所以刘兄弟姊妹，对家己的有限，咱人拢是有限。咱人若有限，你爱清楚知上帝无限自然伫咱的有限的生命中间安怎？显明出来，所以如果你感觉你啥物拢会晓，我甲你讲，你得袂着上帝，甚至你嘛无法度去经验着上帝迄款的关联的困难。所以你爱清楚知影，上帝要甲咱讲，当咱伫软弱无够困难的时阵，咱来求告上帝。所以阿娜嘛相反，当阿娜当伊伫软弱困境，当伊年长，行动无方便，经济能力困难，甚至伫即个社会中间无法度通被重视的时阵。伊要安怎样？伊只有我靠上帝，所以清楚知影上帝成做伊的安慰，是因为有遮个例清楚甲你家己讲话。第四，当你做受患难的事，你爱知影上帝安怎会甲你安慰。所以吼，我时常咧想一项代志吼，有点是吼，当阿娜当伊伫限制中间，伊是得到困难。伫受安慰的中间，得到困难。所以，当伊伫患难的中间，当伊感觉讲无行无路的时阵，伊清楚知影，上帝要帮助你。咱做伙来看一段圣经节，
伫哥林多前书第1章30到第40讲，愿上赞归伫咱的主耶和华上帝，就是伊是喜乐、慈悲、稳定的上帝，赐了逐样的啥安慰的上帝。咱伫一切患难的中间，伊拢安慰咱，叫咱会当用上帝所享受的安慰，去安慰啥共款受着患难的人。所以，刘兄弟姊妹，传福音是要创啥？我感觉吼，基督徒要传福音，有时你爱清楚知你安怎安慰人。你若袂晓安慰人、了解人的心境，你真正做无学得会当将这个福音传出去。所以我感觉即句话内面嘛，咧清楚甲咱讲，当咱伫患难的时，你清楚知影上帝甲你安慰；当你伫传福音的时，无力的时阵，你求上帝帮助你，你自然安怎？上帝安慰你，互你去着困难，互你明白你要安怎样安慰人。刘兄弟姊妹，咱的上帝是一个啥？了解我的上帝，上帝是非常了解的。有真侪人讲哦，牧师，你拢无了解，牧师，你拢还无熟悉我，牧师，你到底有了解我无啊？刘兄弟姊妹，咱爱清楚知，上帝了解咱，上帝了解咱每一个人。圣经内底讲，我的肺腑是你所创造的。我伫母亲的腹内中间，你已经赋予我，我要称谢你，因为我受造的是奇妙通景。你的作为奇妙，这是我的心清知的。弟兄兄弟姊妹，伫咱的生命中间，咱来时常甲主讲：主啊，帮助我，互我通清楚了解，你是熟悉我的。你是帮助我的，你若帮助我，你甚至我清楚知你是了解我的，我的上帝。所以刘兄弟姊妹，有真侪时阵吼，咱毋是要求别人了解，咱是爱求啥？求理解，求上帝帮助你，互你清楚知到底上帝安怎样了解你一个人。所以咱若清楚知上帝了解我，自然你就会当明白上帝的心意，敢毋是？我感觉上帝真正是安尼呢。我时常伫基督的中间，甲上帝讲：主啊，到底你了解我偌济？因为当我清楚知影上帝你了解我偌济了后，我自然会当知影，原来上帝就是甲我伫地，敢毋是？有真侪时阵，咱无法度了解啥个上帝，无法度真做咱的帮助。有当时咱无法度了解啥个上帝，甲咱像迄敢若无甲咱做伙。但是当我安静的中间，我清楚知影，上帝伊了解我，因为我是创造的啊，敢毋是？所以，咱就爱知影，上帝既然创造了咱，伊自然知影咱的需要，自然知影咱的欠缺，自然嘛知影咱的专长。所以，弟兄姊妹，咱的主上帝嘛爱咱清楚知，上帝希望咱去帮助受伤害的人。第诗篇34篇，耶和华讲，耶和华安怎？靠近伤心的人，拯救灵性痛悔的人。什么是痛悔？伫痛苦的中间悔改，灵性痛悔。有当时吼，人想要悔改，足痛的时阵吼，无拄拄会悔改。足痛的中间，阮倒转安怎？愈薄烈，愈安怎？愈受气。所以有真侪人的灵性的内底是一个足痛痛的人。伊伫个心灵上，伊真需要咱家关心，真需要咱家陪伴。所以，咱每一个人，咱拢爱学习做一个会当帮助迄个需要的人，毋单单帮助伫伊物质上的需要。较要紧的是，伫心灵上到底出了啥物问题？弟兄姊妹，一个宣扬救恩的圣名阿那的身上，互咱看见伊安怎样面对即款的困境，咱通知伊个一个圣名的态度，就是伊是一个专心听主的圣名态度。弟兄姊妹。阿那伊一生追求，就是伫伊的灵性上会当超找着，看见迄个弥赛亚的出世。所以，伊毋是讲我想要来圣殿就来圣殿，我甚至咱会当知影，伊毋是一个无小无力的信徒。咱知影阿那伊是安怎？伊是愿意全心全意付出，仰望上帝，将圣殿当作伊的厝，当作伊的家的一个女性。阿那伊甚至甘愿安怎？我一顿无食，两顿无食，安怎？伫迄中间安怎？敬价仪的，
两位兄弟姊妹，安娜伊将家己的状体、肉目、事业安怎定是字架顶，伊清楚知影，我为着即个弥赛亚的出世，伊甘愿会当安怎付出伊的心力，就是毋望会当看见迄个弥赛亚救主诞生伫伊的生命中间。所以上帝有应允无？伫个敬拜祈祷内底有应允无？应允啊！两位兄弟姊妹，这是咱通看见，伊是一个全心全意向人啊听主的上帝。所以，伫敬拜祈祷的中间，事实上，在伫咱家己甲上帝关系，无在伫你甲教会讲啊，今日教会牧师咧讲啦吼，啊无我就来参与一下。毋是，较要紧的是你家己本身，你是毋是愿意备办好？我为着我要甲主的关系，伫某一项代志，伫牧师所提出来在代祷的事项的内底，我甘心乐意做伙来做一个代祷。这位兄弟姊妹，第三。安娜伊是一个见证，而且是一个宣扬救恩的人。亚拿、安娜伊甲西利，思念，因拢清捌看见即个一心期待一生的内底，足期待的即个啥弥赛亚的出世。但是当因年老目睭雾的时阵，上帝就当互伊看见一个愿望，就是知影即个愿望要安怎样安怎行动出来。咱知影思念是安怎，最后就讲啊，反正我等来吼，反正我已经看见啊吼，我已经等来到主遐。但是安娜毋是，安娜是要用伊的行动来见证上帝的名。所以，弟兄姊妹，咱到想过一项代志，安娜伊甚至无看到耶稣伫12岁的时阵，去到伫耶路撒冷，去伫遐所在，无论传道也好，无论报道也好。我感觉安娜伊并无看见这个代志，但是有即款信心的。弟兄姊妹，甚至伊嘛深知，伊无法度通亲像玛利亚坐伫耶稣面头前听伊讲上帝讲的代志。安娜伊嘛无法度通亲像马代亲手伫遐服侍主上帝。但是兄弟姊妹，你有看见教会内面的兄弟姊妹，拢伫教会拢咧做啥？服侍，有真侪姊妹因委身服侍伫主的面头前，愿意委身来服侍主。弟兄姊妹，安娜伊紧紧抓牢迄个机会，伊紧紧抓牢扮演好一个忠实的信徒，一生就爱做的，就是见证甲宣扬上帝。伊的见证是啥？看见主耶稣的出世嘛。所以伫咱的生命中间，咱有见证无？有无？有啊，咱的生命被主呼召、拣选，甚至来认捌这个信仰，咱会当成做一个见证者。当咱见证了后，咱就爱亲像安娜相款去安怎去宣扬。所以，弟兄姊妹，牧师真感谢上帝，伫咱的教会虽然咱无妇女团契吼，但总是每一个教会伫台湾地区中会内面。咱嘛需要来推派一个代表，所以牧师真感谢上帝，咱教会嘛推派外花姐、外花姊妹，会当真做代表咱教会去参与伫中会即个妇女事工部所咧参与的活动。伫这中间，牧师伫下面的时间，要请伊来甲咱做见证，伊安怎样伫参与伫服侍的中间。认捌即个事项的内底，上帝安怎样帮助伊的生命一个改变？所以即个时阵，咱要请何华姐吼来同咱分享，咱用鼓声来鼓励一下吼。平安，我是平安。何华，真感谢上帝，我有这个机会，透过牧师的委派，参加代表咱教会来参加台湾中会台湾妇女事工部的事工。伫参加即个事工的时阵，互我学习着谦卑、服侍、凡事顺服。伫我的生命中间，我本来是一个开店的头家，然后是一个妈妈，是一个富人人尔，我啥物拢袂晓。但是，当我知影上帝伫我的心上要做无共的事工的时阵，我就好胆向前行。牧师老讲，委派你去敢好？你想结婚这老你无问题啦，但是我实在是惊讶，因为第一，我真的很忙，然后我在做任何事情，如果没有好好的计划之下，我绝对袂去参与这个事工。
工，是因为这一定互我鼓励讲，你绝对无问题，所以我就勇敢向前行。所以谢谢英芬姐的鼓励。所以伫担中会时阵，我是感觉讲，互我搁伫20几年前参加亲人的事工，伫20几年后我搁参加妇女的事工，所以完全是拢无共的。因为迄时阵我是当少年嘛，还未结婚，所以我有这个时间伫咧服侍中间。但是以后我有家己的家庭，有我的事业，有我的工作，所以我感觉讲时间无够，但是透过即届阮的妇女事工部有邀请牧师搁牧师娘，伊规个姊妹，阮有10个人去参加，互我看见讲真正台南中会的妇女事工部，咱爱搁较侪的妇女来参与，因为咱的教会真正渐渐的进入老迈，但是如果咱会当伫年老的时阵、甲中年的时阵、甲少年的时阵，莫有短暂，咱会当慢慢渐渐去接受着教会的事工。其实每一个人拢有每一个人无共的本事。伫以西结3章12节，所以咱拢是上帝应选的选民，咱是圣真蒙爱的人，着爱存灵敏、温存、谦卑、温柔、忍耐心，因为谦卑的人要承受地苦，以丰盛的平安为乐。也感谢主，伫服侍中间，我发现上帝疼是何等的大，因为伊予我愈服侍是愈甘甜。我嘛感谢上帝，予我的爸爸妈妈身体养病，伊敢有对阮去，虽然阮有足少年的，甲阮的年龄层降低，但是因为阮爸爸妈妈的年龄层足大，搁甲阮提高，但是我嘛非常做欢喜，爸爸妈妈会当平安健康对我去参加大湾教会的妇女事工的活动，所以我是感觉讲，伫即个教会，我有得到真大的疼痛。互我拄着恶人灯的时，有侪人替我祈祷，互我会当伫即个所在建立好的信仰，这真正感谢上帝恩典。真正我会感觉讲，无论咱咧做啥物代志，咱咧同事奉事工的时阵，上帝互咱的恩典愈来愈大。无论伫咱的家庭、咱的事业、咱的人际关系，我感觉是愈来愈好。所以我定来讲一句话，我袂晓，我是一个自闭症人，但是上帝也要用我，我绝对互你用。因为真的很感谢神啊，在神的恩典，我的先生、我的儿子、我的事业，还有我的家人，我觉得大家真的都很棒。所以咱是蒙福的家庭，我真的很感恩有这样的恩赐，因为咱的帮忙教会真正是足好的教会，所以我一直都感觉对这间教会足大的希望。我相信透过咱的牧师，伊来咱的教会，虽然伊少年，但是咱莫怪少年，他有愿意有伊的未来，所以我们一定要帮助他，好好的在这个教会里面做好的事工。所以牧师你好好厉害，我嘛牧师，我无一句我了，牧师讲刚好，牧师讲无问题啊，因我无当钱嘛，牧师也讲你想袂长啊，你参加，我就讲好吧，我就去啊。去的时阵我就因为就讲你就是去参加开会，然后报告。我就想讲，这代志对我来讲是足简单的代志，所以我即摆是担任台南妇女事工部的会计，妇人的会计，所以我是感觉讲，咱来当办起侪妇人人，甲咱遮的妈妈有机会，咱多来参加。后活动的时阵，我甲你邀请的时阵，咱愈侪人来。即届我嘛做好大甲报10个，因为阮这讲通常咱教会拢无超过5个，我就是来想讲，咱太平教会就10个，咱北门教会正大间谁啊无啊10个人，所以我嘛好大甲报10个。因为超过嘛袂要紧嘛，超过咱等卖订便当尔嘛，但是10个咱就是超过啊。所以我刚刚，如果以后有这样的机会、这样的侍奉，我希望在神里面，我们一起来同工，一起来服侍。相信咱伫咱的教会愈来愈有发明，愈来愈有力量。感谢主。咱做伙甲你边的人讲吼，我们要一起咱做伙来建立一个蒙福的家庭。我们一起来建立一个蒙福的家庭，一个蒙福的家庭，一个得到福气的家庭，需要咱大家共同做伙来参与。这个参与意思就是讲，每一个人拢有责任，每一个人拢有义务，每一个人拢爱清楚知。这个蒙福的家庭是需要更较侪认真捌上帝真理话命话，帮助咱，互咱得到快乐。咱拢非常专注，咱总是咱会当学习。通过这个旅程，因安怎样伫因的生命中间
来认识上帝的真理甲活命，甚至仰望迄个主耶稣，搁一摆进入伫咱的心内。所以，弟兄姊妹，牧师真感谢上帝，无论是甚物款的事工，无论是甚物款中会性的活动，我想每一个活动拢有伊上帝要紧的旨意伫内底。所以，弟兄姊妹，德国有一个总理女性的总理，也是第一位女性的总理，伊叫做 Angela Merkel， 就是安格拉梅克尔，这个梅克尔呢，伊是一个真特殊，我捌一次去了解伊捌讲过的话，我感觉伊的话真有智慧啦，伊的内底伊讲过一句话，当伊遭受侪人对伊批评也好，感觉讲伊的政策决策的策略安尼犹豫不决犹豫不定的这种决策的能力大家拢感觉足头痛。但是讲啥物？伊捌回应讲啥物？伊讲只要承受过决策的过程的痛苦的人，才会当最后信守约定的人。当然伫这中间是需要行动的啦但是我感觉伊即句话，互我真大的激励，就是我期待家己会当成做一个持守伫上帝信仰的内底，真理活命的一个路途。所以我清楚知影，当我拄着有真侪决策的过程所摇摆不定的策略的时候，我反而更加有智慧，更明白怎么去做好决定。所以弟兄姊妹，梅克尔伊都捌讲过一句话，伊讲犹豫是伊家己的政治记号。伊讲犹豫人会犹豫你会丢毒丢毒，你敢会？会啊！我甲你讲，自细汉你就开始咧丢毒丢毒我当时会当毕业，丢毒我当时会当出社会，丢毒我当时会当娶某生囝，丢毒我当时安怎看着我的囝儿娶某生囝，丢毒我当时会当安然安尼像人安尼好好啊困去。弟兄姊妹，每一个人时常拢在丢毒，但是梅克尔伊讲啥物？伊讲犹豫我会安尼做，这是讲做我的政治记号，伊回答。伊讲安尼做嘛是我自我折磨，因为我不想草率的做决定。所以弟兄姊妹，有真侪人做决定是时常安尼马上就做决定的但是决定就安怎有问题。所以我也时常提醒我家己，当我伫求助的中间，当我要做决定的时阵，我得要好好安静伫上帝面头前来面对。弟兄姊妹。延长做决策的时间，互某一寡无适合的方案，无一寡无适合的代志问题，自然伫对个时间的转换改变的中间，就会自然的淘汰。所以伫这中间，咱会当清楚知影，梅克尔当伊面对这难民伊德国梅克尔伊伫即摆的难民的策略顶面，伊决定了做了一个正确的一个动作。因为德国伫2015年的时阵，因收纳收容将近100万的难民，超越过所有欧洲的国家。伊认为德国有责任爱保护这个逃离、冲突、甲迫害的难民。伊感觉这是伊的负担。对梅克尔来讲，伊感觉讲这是我真要紧，甚至我毅然决然真的要这么去做。所以。伊捌伫历史的中间讲过一句话，伊讲上重要的代志，咱唔通彼此分化。无论是逐世代、逐个社会阶层，无论是徛伫即个所在，以及伫外围的人来到伫咱的中间，咱拢得爱安怎？来，我们一起说好不好？我们都要团结，不要分裂。家庭告诉人。当你要建造一个蒙恩、受祝福的家庭，你嘛爱团结。人甲人彼此的中间，家人每一个人三个见面的时阵，若小少问，你着爱安怎？小少问的中间，着爱搁来讲爸爸为你祈祷。爸爸，我有时常为你祷告哦。你今天上班一切平安顺利，敢袂使？拢会使教导我们的孩子。
嘛，互咱的囡仔，咱做囡仔做人的囝儿，咱嘛着爱学习，甲咱的爸母鼓励。你会发觉上帝自然通过你遮的话语，自然改变你的家庭。即个梅克尔，咱知影，伊伫回答一句话了后，伊讲，伊坦诚咧表达，伫伊遮的政策拢是出对信用。伊是一个有信用的人，伊清楚知影伊的老爸是路德会一个牧师，所以伊清楚知影对细汉即个基督教的伦理的教导，帮助伊的信用所讲出来的话，检采无拄拄，逐个人拢有法度通去了解。但是伊讲一句话讲，伊讲宗教的信用是我甲侪人在看伫人生的尊严内底，是一个上重要的一个基础。所以，咱咧看家己甲上帝创造，即个价值观自然带领咱的政治的行为，因着我的信仰有侪政策，拢变了真容易，变得更容易。所以着兄弟姊妹，真做一个信主的人，人的生命价值，你若要互你的生命价值决策会当愈明确，你着爱安怎甲上帝关系？安怎？搁较好，搁较好的中间是要帮助你的信仰，帮助你的人生，对你家己生命的尊严，你会当更加明白。所以，各位兄弟姊妹，咱来时常勉励咱彼此，勉励咱家己。伫阿那先知甲即个德国梅克尔伊的生命内面，咱安怎样伫流途生命中间，更加信靠主来跟对主的脚步？抓着机会来信守即款的救恩的福音的问题，时常去甲人传扬讲即款的福音，对你来讲，你的生命得到什款的造就？愿上帝亲自帮助咱，互咱的生命会当得到迄个舒服的生命、丰富的生命。咱做位阿头来祈祷。主啊，你是公义的主上帝，愿你开阮逐人的心灵的目睭。主啊，阮伫你面头前，主阮知，阮一心要追求公义，就是互阮的心伫公义的内底得到平安。主啊，阮嘛感谢你守护阮主耶稣基督救赎阮的生命的问题，互伊伫阮逐人的内心真做完全甲合一。这是主你听阮的证据。主啊，阮嘛感谢你通过你的话语来开启阮逐人的智慧。互阮时常会记得，时常着来到伫主的面头前来挖靠主你，时常着公共壮大来对主你的信心搁较挖靠，常常行主你真理活命的话。主啊，愿上帝你帮助阮，互阮持续保持一个规律读经的生活，互阮的教会正兄弟姊妹带来智慧的心，会当宣扬主你的福音甲活命的话。这是你互阮的使命甲意向，愿你时常嘛甲阮的兄弟姊妹相甲一地，但愿你嘛将信心的盼望守住伫梅花姊妹的家族。虽然伊离开了阮，可是你无离开因的全家。愿你守住平安喜乐的心甲生命盼望，伫像那兄嘉龙、嘉云、荣辉、陈红小朋友的心上，通过因入捌主你的道路。愿上帝你日日加添智慧、甲喜乐、安慰的心。愿上帝你帮助阮，特别伫阮的中间有心神有转种的兄姐，恳求上帝你嘛亲自来帮助伊。愿同心伫你的面前，安尼恳求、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